谷主这般人物，理应我亲自动手，任何假手于人，都是失之不敬的。 四季山庄的人，你也感动了。周首领，你的武功怎么突然长进了这么多呀？傻子，你还算什么？来跟你这个疯子死一场。周首领，温谷主，何必呢？今天谁也别想活着走出鬼谷，这谷里都是我的孩子。 先王，你坐拥千军万马，就带这么几个人来，我也没有些失算了。今日，就算我死在这儿，也要拉你一起陪葬。你们同生共死，拉着我一起死算什么呀？这黄泉路上多没意思呀！咱们都是聪明人。 春风吹得绿江南，水岸吹不暖人心霜。猝不及防，那时不是我们的光。相见恨晚，心未晚，再不辜负四季花。江湖道西风瘦马，欢笑悄流水人家。 老温，身上有光，转来看看。无边落木萧萧下，不尽长江滚滚来。人山高，水远，你在我眼。